分感觉很远，先逍遥在人间。一天，姐姐问我要一起玩抖音吗？我说好啊，但我不会发视频，发了也不会火。姐姐就说我帮你火。我说好啊，谢谢姐姐。姐姐发了一段视频，视频如下。我多想回到那个夏天，蝉鸣在天边吹过眼前，看雨洒也星空你可怜。有个叫秦颖的人很想火，所以他就骂上我。于是秦颖发了个视频如下。证据，不好意思，我太懒了，所以没有做这些，全部人都信了。心灵的粉丝就开始全网 diss 秦颖了。